同学们只是开玩笑说了一句：“你说话的声音跟校花有点像哎。”那个班上最不起眼的女生从此便找到了人生的意义。她开始病态地躲在远处观察我的一举一动，模仿我的动作穿搭，和我越来越像。后来当她得知我要出国留学的消息后，她下定决心想要取代并夺走我的一切。雨点未婚第2集，我这边玩着手机，也没有忘记最后一个剧情，直接打电话给沈一周，让沈一周把医院里给白茵茵的设备和资源给撤了。沈一周到了公司，发现大家的眼神都比较奇怪，到了办公室便把助理叫了过来。今天公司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没有啊。助理迷茫，对上老板的视线，忽然想起来，哦，对，是因为老板昨天去参加婚宴，变成自己结婚这件事，让大家都有点消化不了。然后今天早上您迟到了，所以大家就……沈一周挑了挑眉，网络上怎么样？目前都是正向的评论，大家都比较偏向钟小姐。哦不，老板娘。沈一周赞赏地看了他一眼，随后抬了抬下巴，示意他继续说。我一直让公关部看着的，一旦韩家敢往老板娘身上泼脏水，就直接将他们之前的黑料都爆出来。沈一周满意了，拿出包里的红包，推到他面前，眼神里带着骄傲：“你老板娘给你的奖金。”助理眼睛都亮了，收起红包，手不知觉地摸了摸厚度，嘴角咧开：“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娘。”韩泽也没有朝着我泼脏水，这件事本就是他的错，是他害得我一个人面对所有宾客，也是因为他，我才会和另一个人结婚。韩泽此刻是真的后悔了，如果他不离开，如果他不想着他马上能赶回来，他就不会赶不上婚礼，也不会把局面变成这副模样。想到我冷漠的眼神，韩泽眼里满是苦楚。韩总，网上讨论的越来越多了，有不少网友发起抵制韩氏的食品，您看这要怎么处理？要不要把钟小姐和沈总的关系推出去？只要买点水军，说他们之前就有关系，那就……韩泽冷眼看着他，秘书闭上了嘴，不敢再说。韩泽这才开口，得罪一次不够，还要得罪第2次。沈一周手里的资源，钟家的资源，还要我再说？秘书这才想起来，沈总沈一周可是沈氏继承人，那可是得罪不起的人物，顿时闭嘴闭得更情愿了。韩泽不过想了一下，便开口说了一句话：去狗仔手里买这几年一直爆火的明星的黑料，买了放出去。我不是记得有个从韩国回来的明星一直都很火吗？问问有没有他的黑料，买了爆出来，把这条消息压下去。我们又不是圈内的人，热度很快就散了。秘书应下，好的，我马上去办。等秘书出去之后，韩泽的手机响了，他低头一看，就看到了白茵茵的名字，他拧了拧眉，还是接了起来。韩泽，我妈妈快不行了。韩泽扯了扯嘴角，白茵茵，你妈妈知道你天天在咒她死吗？你不相信我？韩泽冷笑，白茵茵，你要我怎么相信你？更何况你妈妈要死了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因为你的一个谎言，现在失去了钟雨冉，公司损失几个亿，怎么？这些你要赔我吗？白茵茵脸色发白，手腕也被自己捏得惨白。你赔不起。韩泽打断他，你既然都知道你赔不起，为什么还要来招惹这一切呢？白茵茵，你应该在很早之前就明白了，我们和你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既然这样，在我给你钱让你滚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滚得干净一点呢？大抵是被气狠了，韩泽口不择言，完全不理会白茵茵的感受。如今都没有人在乎他的感受了，他为什么还要在乎别人的感受？韩泽，韩泽懒得和白茵茵再说，直接说道：我会换号码，你不要再打来。白茵茵，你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，不然我会起诉你。那合同上有陷阱，你应该没有找律师看过吧？如果我起诉你，你要赔5000万，我想你应该没有5000万可以赔我吧？被挂了电话，白茵茵愣住，也不顾一旁叫自己用妈妈生病来找韩泽的护士，转身便冲回自己的公寓，翻开之前的合同，一页一页的看。可惜他不是学法律的，他根本就看不懂。想到什么，白茵茵连忙给肖思辰打电话：喂，思辰，你能找个律师帮我看看合同吗？肖思辰拧眉：什么合同？白茵茵咬唇，声音带着委屈：就是韩泽给我的合同。他说如果他起诉我，我要赔5000万。肖思辰来了兴致：好，我约个律师，下午来找你。白茵茵先安下来，连忙感谢他：好，谢谢你，思辰，还是你对我最好。肖思辰拧眉，脸色沉了下来。就这样吧，下午见。肖思辰转着手里的手机，想要给我打个电话，但是又想到白茵茵的事情，决定还是明天打。他没有想到，就是他耽搁这一天，这一切都挽回不了了。我倒是没有想在网络上如何折腾韩泽，毕竟我和韩泽有关的节点已经结束了，现在该轮到白茵茵了。沈一周中午回来，带着我出去吃饭，吃完之后就把人带到了民政局。我愣住，侧头看他。沈一周见此，扯了扯嘴角：怎么又打算不负责？我感受到沈一周的怨气，笑了笑。我只是想说，我没有带身份证，还有户口本。我记得没有这2样东西是登记不了的。沈一周脸上露出神秘的微笑，从口袋里拿出户口本和身份证，我带了。我扬眉，我的户口本怎么会在沈一周那里？沈一周看到我的表情，立马就知道我在想什么，笑了笑，这是妈给我的。两人领了证出来，沈一周一定要我陪着自己去上班。于是我再次出现在沈氏，这次和上次不一样，上次大家都是悄悄地投来视线，然后偷偷地讨论和八卦，这次我遇到了不少沈氏的员工。老板娘好。老板娘下午好。老板娘好啊。我一路微笑点头，进了沈一周的办公室，看着沈一周脸上捉弄的笑容，我瞪了他一眼，然后在沙发上坐下，打开手机开始看视频。沈一周看着我就躺在沙发上，笑了笑，随后走到自己的位置上开始工作。他得努力一点，早点做完工作，然后和老婆回家。我边看着视频边和沈倩聊天。所以白茵茵住在你家的医院里？沈倩：是啊，就在我哥的医院里。你哥喜欢白茵茵？沈倩：没有啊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沈倩：不会吧？不是吧？不会吧？沈倩为什么这么说？沈倩：应该没有吧。我看着沈倩的微信轰炸，扬了扬眉，我只是随口一问，沈倩怎么反应这么大？
你冷静点，你哥喜欢他也没有什么，你哥是男人会喜欢。沈倩，我才不要白衣那个白莲花做我的嫂子。沈倩，你都不知道他在医院的时候住院就住院，每天各种送东西给我哥，勾搭这勾搭那的。沈倩，韩泽对他好也就算了，还搞得萧思辰也为他跑前跑后的，我哥也是。沈倩，你这么一说，我觉得我哥也很可疑。沈倩，不行，我得让我妈把白茵茵转院，转不了院也要离开我哥的楼层。沈倩，然后让我妈给我哥相亲。我在心里对沈倩的哥哥说声抱歉，如果他以后陷入各种相亲局，那一定不是我导致的。沈倩的动作很快，连忙就把自己的猜想告诉了自己的妈妈。刘素琴拧眉，你说你哥可能喜欢那个白茵茵？沈倩猛点头，妈，你记不记得之前阿姨熬了一个不错的汤，我哥说要带给医院的病患，说那个病患已经好几日没有好好休息，好好吃饭了。刘素琴拧眉，回想着这件事。沈倩连忙又说，你说我哥在医院那么久，什么时候给病人送过饭，带过汤？刘素琴也意识到了这件事情的重要性，连忙转头给老公打了电话，把这件事说了一下，让老公安排一下，把那个白茵茵转院，或者给儿子找点事做，把两个人隔开。白茵茵正在和萧思辰坐在一起，他们约在了一家咖啡馆，正是姚琴的咖啡店。姚琴再次看到白茵茵也很惊讶，自从知道对方真的是小三之后，自己就慢慢远离了他，毕竟三观不一样的人很难做朋友。琴姐，我们要一间包间。姚琴看了一眼萧思辰，顿时眼神复杂，点头，将几个人当做平常的客人送到了楼上的包间里。白茵看着琴姐头也不回的离开，心里的难过更深了，但她还是强撑着，转头看向萧思辰带来的律师。律师仔细检查过合同，来回翻看了2遍之后，指出了其中的一条，的确，对方是可以控告你的。这一条写着，如果合约提前结束，乙方该赔付甲方所有损失和费用。我看过你的资产，还有对方送你的东西，如果对方都保留着票据，那你真的要赔很多钱。白茵脸色煞白，第一反应不是自己应该怎么办，而是向萧思辰求助。思辰，我应该怎么办？韩泽说让我赔钱。说着，白茵就低头哭了起来。萧思辰侧头看了一眼律师，律师点了点头。那白小姐，萧先生，我就先走了，有事的话再给我打电话。好的，谢谢你，陈律师。萧思辰点头，将人送了出去，随后看着还趴在桌子上哭的人，扬了扬眉，开口安慰了一下：“你先别哭，先告诉我，韩泽怎么和你说的？”白茵这下也不敢隐瞒了，直接将韩泽说的每一句话都说了一遍，然后一脸担心的看着萧思辰，希望对方可以拯救自己。萧思辰闻言扬了扬眉，看来他放在医院的人可以撤了，毕竟韩泽都开始厌恶白茵了，想来也不会再为他做什么了，更何况自己的目的也达到了，虽然结局有些不尽人意。我了解韩泽，既然他这么说了，那你不要再打扰他，他就不会对你做什么，你只要安安分分的，等时间长了，他忘记了就没有事了。白茵咬唇，有些不甘心，但也只能点了点头。白茵满脑子都是自己不能再联系韩泽的消息，满脸伤心的回了医院，刚进来就被通知自己被转进普通病房了。他震惊的看着来告知他的护士，为什么？我不是一直住得好好的吗？护士扯了扯嘴角，面带微笑，解释道：“因为您这边的费用到期了，所以就给您转到普通病房了。目前您的费用也只够住1个星期的普通病房哦，您记得及时缴费哦。”护士说完，便转身去忙了。白茵抿唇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她的房费不是一直都是从韩泽的卡里出的吗？难道是韩泽不愿意给她付医药费了？等白茵到了普通病房，不由得愣在原地。普通病房里是3个人一起住的，狭小的通道里挤满了病人家属，到处都是人。白茵看着这样的环境，竟然觉得嫌弃。明明她之前都是在这样的环境里生活，她的条件匹配的就应该是这样的环境。但是白茵在贵宾环境里生活了2年，她已经没有办法接受现在这种情况了。萧思辰来找我的时候，特地避开了沈一舟，约我出来喝咖啡。我刚买了不少衣服，让人送到沈一舟的住处之后，去赴了萧思辰的约。萧思辰担忧地看着我，钟雨冉，你还好吗？我耸了耸肩，上上下下看了看自己，我有哪里像是过得不好的样子吗？挺好的，你今天找我是有什么事吗？萧思辰眉头愁苦，他对你好吗？我点头，是的，挺好的。萧思辰脸色有些难看，你和他？我看着萧思辰吞吞吐吐的样子，笑了笑，你怎么了？我新婚，你应该祝我新婚快乐才对。现在这副欲言又止的模样，好像我会怎么样一样。萧思辰抿唇，撕下了决心，我不会祝你新婚快乐。我靠在椅背上，收起了笑容，看着他。萧思辰鼓起勇气，我不会祝福你，这样根本就不对。你和韩泽也就算了，你怎么能随便拉一个男人就结婚呢？我侧头看向窗外，似乎是不愿意提起这个话题。萧思辰一脸的难过，终于问出了自己最想问的问题：为什么当时让沈一舟帮忙，不让我呢？我扬眉，靠在椅背上，抬着下巴看着萧思辰，你是想问我为什么不和你结婚，而是和沈一舟吧？萧思辰拧眉，很是不愿意听到沈一舟的名字。原先他和韩泽是朋友，一群人也都很敬重沈一舟这个舅舅，但是现在角色变了，沈一舟变成情敌了。我身子前倾，右手手肘放在桌面上，撑起下巴。萧思辰，你不该这么蠢啊！萧思辰怔住，看着我带笑的脸，有些慌张，动了动嘴，不知道要说什么。我慢慢笑开，我钟雨冉是什么人呢？是会轻易原谅背叛的人吗？萧思辰，我不是背叛的人，就给被拉进黑名单，怎么可能会给他机会，让他再伤害你呢？萧思辰的不安一点点的增大，他知道我是在说韩泽，所以我根本不会给韩泽一个机会，说什么给他一次机会，看他表现，都是骗韩泽的。所以我早就知道韩泽会离开婚礼现场，我早就想好了要换新郎这件事。萧思辰瞪大眼睛看着一脸微笑的我，那我是怎么知道他会出手的？我怎么保证韩泽一定会离开呢？你怎么会？我怎么会知道你会帮我？我接过萧思辰的话，我勾唇笑了，我不是说了吗？背叛是不可原谅的，当然也包括友情背叛。萧思辰僵在原地，
我靠回椅背上。所以啊，萧思辰，从你一开始选择隐瞒我，在友情中选择韩泽的时候，你就背叛了我，后来你又选了白茵茵。萧思辰脸色苍白，他没有反思自己做的一切，而是想到了我回国之后对自己的黏腻和刻意勾引，似乎猜到了萧思辰想什么，我给他解了惑。是我都是故意的，萧思辰，在你背叛我的时候，你就不该相信我才对。可惜你太自我了，连韩泽都不会来问我为什么要选择沈一舟。萧思辰，说起来还是韩泽了解我一点，不然当初他也不会是我男朋友，对不对？萧思辰抿唇，所以你一开始就……我抿了一口咖啡，对，你想的没错，我知道真相的那一刻，我就怨你。你明明就是我的朋友，可你偏偏做了朋友最不该做的事，我都不敢想。萧思辰，如果回国后我不刻意和你亲近，你后面会不会为了别人质问我为什么要回来呢？萧思辰猛地抬头瞪着我，我怎么会说出这种话？我笑了，这还真是像你会做的事呢。萧思辰僵住，他就是这样看待他的吗？我也懒得再多说，萧思辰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我们不是朋友了。从你选择韩泽、选择白茵茵的那一刻开始，我们就已经不是朋友了，所以以后不要再联系了。还有，我起身前又补充了一句，我和沈一舟是真结婚，证都领了，别在这件事上再纠缠了。看着我离开的背影，萧思辰泄了力气，瘫坐在自己位置上。所以这一切都是我早就谋划好的，包括他会动心，他会破坏婚礼，可我还是毫不犹豫地对着他插刀子，也毫不犹豫地将一切事实告诉他。明知他会痛苦，比起萧思辰，韩泽也同样痛苦，特别是他查到白茵茵之所以会打电话给他，全是因为别人的教唆，而这个人还是自己的兄弟的时候，韩泽很愤怒，同样也感受到了朋友的背叛。这个时候，韩泽还不知道萧思辰在想什么，他以为萧思辰是心疼白茵茵，毕竟之前萧思辰一直在自己耳边说不要欺负白茵茵，他很单纯善良。韩泽打了秘书电话，让副总进来。萧思辰刚从外面回来，整个人都很颓废，刚推开韩泽的办公室就被打了一拳。萧思辰，我待你不薄，你看看你做的都是什么事，你对得起我吗？说着，韩泽又打了一拳，萧思辰挨了一拳，嘴角微微带血。韩泽又打了一拳过来，他伸手挡住了。你发什么疯？韩泽扯了扯嘴角，我发疯？我能不疯？我的舅舅娶了我的未婚妻，我的好朋友破坏了我的婚礼，你说我能不发疯？萧思辰，我做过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吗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一沓资料被韩泽扔了过来，萧思辰只是低头看了一眼，就问他，你都知道了？韩泽冷笑，要不是我觉得不对劲，怎么回婚宴现场还有人堵我？去查了一下，我都不知道，原来在我背后捅刀子的是我的好兄弟。萧思辰愣住，有人堵你？你后面又回来了？韩泽扯了扯嘴角，装什么傻？你设计让我现场逃婚，不就是不想让我回来吗？还请了保镖在门口堵我。不过我不理解，你既然是为了替白茵茵抱不平，你为什么要设计我呢？我们认识那么多年了，你就半点不对他愧疚吗？你就不觉得自己对不起我吗？愧疚？萧思辰笑了，反问他，我愧疚？我设计？韩泽冷脸看着萧思辰，想到我已经和沈一舟那个阴险狡诈的男人结了婚，他便更气了。如果不是萧思辰设计他从婚礼上离开，那我该是他的妻子，而不是沈一舟那个奸诈的人的妻子。萧思辰被打了一拳之后就坐在地上，没有起来过，他双手撑在身后，扯了扯嘴角，是，我是设计过你，可是韩泽，要不要走？要不要抛下我在婚宴上不是你自己选的吗？说的你多干净一样，你如果不走，我还能绑着你走。韩泽最不想面对的一个事实被萧思辰摊开了，他脸色难看，恨恨地盯着萧思辰。萧思辰扯了扯嘴角，是我太蠢，我应该早就料到你会离开，再往后设计一些，早知道你会被拦在外面，我就该自己上台，自己去替了你的位置的。听出萧思辰语气里的遗憾，韩泽先是一愣，随后才反应过来，他不敢相信地看着萧思辰。是我喜欢他，从他回国后可能更早，在看着你追人，在看着你献殷勤的时候，我可能就喜欢上了。萧思辰不理会韩泽的震惊，继续插刀子。如果我当初早就明白自己的心意，那说不定最后和他在一起的是我，而我也不会像你一样不懂得珍惜的。说完，萧思辰就起身拍了拍西装裤，离开了韩泽的办公室，独留韩泽自己在办公室里想着那句话。良久，韩泽笑了，他会珍惜，他如果会珍惜，如今也不会落得和他一样的下场了。我带着沈一舟抽空去钟家吃了饭，钟父钟母虽然读书多，却也不古板，看到两个人和和美美的，也就不愿再提当初婚宴发生的事情。老两口只希望两个孩子过得幸福，其他的也就不图了，所以只要两个孩子好，他们多的都不要求了。当然，这是因为我是他们的女儿，他们宽容度高，如果是韩家，那还是要计较的。我和沈一舟又去了沈家，陪沈老爷子住了几日。沈老爷子本来也不介意他们是怎么结的婚，能在有生之年看到自己的儿子结婚，沈老爷子已经很满足了。我在沈家的院子里逛着，沈一舟和沈老爷子在书房里，沈一舟泡着茶，等着沈老爷子开口。所以是韩泽先对不起小冉。沈一舟点头，终于冉在国外进修的时候，韩泽养了一个大学生。沈老爷子拧眉，他为人正直，最不喜欢这种混乱的关系了。那你以后可要好好对小冉，别让人家难过。沈一舟点头应下，将泡好的茶放在老爷子面前。沈老爷子叹了口气，至于你姐姐，她要是非要闹起来，你就给她2%的股份，算是补偿她吧。沈一舟点头，也应下了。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我看着沈一舟脸色有些严肃，便问他怎么了，被割地赔款了？沈一舟闻言笑了，没有，老爷子让我好好对你，不要伤你的心。我扬眉，侧头看他，怎么感觉这婚结得很值呢？沈一舟哼了一声，能不值吗？要人有人，要钱有钱，还不够。
你这是骗婚！我笑了，这才不是骗婚，这是我钓鱼，愿者上钩。沈一舟想到什么，趁着红绿灯停下来的时候，侧头看着我，除了我这条鱼，你还钓过别人？我挑眉，当然没有，我一眼就从人群中看到了你这一条肥鱼，别的我可看不上。不管我说的是真话假话，沈一舟此刻都十分开心，一到家就将人抱上了楼，开启了亲密交流。这天，我在了解了白茵茵现在的状况之后，扬了扬眉，在识海问系统，我的任务是不是完成了？是的，宿主完成了这个世界的剧情节点，获得了100能量。如今宿主一共拥有350能量。我拧眉，许久没有说话。系统似乎是猜到了我的想法。宿主，下个世界有攻略任务，且对方等级比较高，宿主完成任务可以获得更高的能量。我眉头舒展，有多少？系统看了看数据，根据攻略对象的等级来看能量值，下个世界会有100能量的攻略对象。我扬眉，有总比没有好。如果攻略成功，再完成任务，那我就相当于完成了2个世界，也算是缩短了一点时间了。白茵茵和别人一起挤在拥挤的病房里，只不过2个星期我就忍受不了了。她不记得自己之前是怎么忍受的，她现在只想改变这种情况，于是她便卖了自己的名牌包包，全都是之前韩泽给她买的，现在她全都二手卖了出去。但等她自己去缴费的时候，她才知道私立医院的费用有多不合常理。小护士之前是负责她妈妈的情况的，看到她这样，忍不住劝了几句，要不你还是转去公立医院吧，私立医院耗不起啊，你这个费用最多只能给你转到2人间，还撑不了多久。白茵茵皱眉，满脸愁苦，原先还有几分清纯的容貌，经过这2个星期的折磨，已经开始变得有些沧桑了，加上白茵茵眼里的光消失了，让整个人显得更加没有特色了，放在人群里几乎都不会注意到。于是白茵茵找到了萧思辰，梨花带雨地说着自己现在的困境。萧思辰状态也不好，他已经给韩泽递了辞呈，在家休息了好几日，他不敢去见我，偏偏又想。萧思辰坐在位置上，安安静静地听着白茵茵抱怨她现在的情况，看着对方哭得凄惨的模样，他没有半点耐心，终于开口问了一句：“那你是希望我做什么呢？”白茵茵愣住，不敢相信地看着萧思辰，他原来不是这样的，他原来都会帮他的。萧思辰看着白茵茵脸色苍白的样子，扯了扯嘴角：“茵茵，我不知道你把我当做什么，也不知道你把韩泽当成什么，但是茵茵在遇到韩泽之前，你好像也不是不能生活，你好像还是可以独立的，为什么现在不行了呢？”白茵茵低头，脸上带着羞耻的红色：“我没有，我当你们是朋友。”是朋友？萧思辰笑了：“有朋友可以这样随意借钱吗？如果我没有钱，你会当我是朋友吗？”思辰，我不是这样的人，我真的当你是朋友。白茵茵不敢相信萧思辰会这么看她，我从来没有因为你的钱而对你优待，不是吗？我真的不是为了你的钱，如果是为了钱，那我也不会离开韩泽了。你也不想离开他，不是吗？萧思辰冷漠地拆穿，是他不要你了。白茵茵脸色青白，所以你觉得我是为了钱才和你做朋友的吗？萧思辰摇头，其实也不是，你只是知道你的弱点，只要你有不高兴的、想要的，你就来哭诉，那我或者韩泽就会自觉地帮你把事情办好，把东西买好。你之前的那些衣服、包包不都是这样来的吗？现在你在我面前哭，不就是为了让我帮你解决你妈妈的事情吗？白茵茵说不出话来，因为她无法反驳，这的确是她的想法，她的确想要别人来帮她走出这个困境。萧思辰面无表情地看着白茵茵，继续说道：“你妈妈的事情我大概知道一些，其实你只要把你妈妈转到公立医院，韩泽留给你的钱足够你支付公立医院的费用了，你只要坚持到找到合适的骨髓就可以了，不是吗？”白茵茵知道萧思辰说的是对的，也是对她最好的一个办法，可是她不愿意。现在这个医院是她和韩泽和萧思辰这样的人接触的唯一媒介了，若是她回到普通的医院，那她就相当于回到了自己的世界，再也进不了这个奢华的不属于她的世界了。说实话，白茵茵舍不得离开这个奢华的世界。思辰，你能不能当作借我？我以后会还给你的。萧思辰听到这话笑了，你拿什么还我？白茵茵又顿住了，她说这话的确也没有想到以后，只不过是一时的托词而已。萧思辰开始给他算账，你现在马上就毕业了，据我了解，你应该大4之后就没有好好学习了，你的专业也不是什么好找工作的专业，你如果没有本事，估计也找不到什么好的工作。我们按普通薪资来算算这笔账，假如你一个月月薪5000，除去5险1金，你可能到手4000多，你一个月吃住我算你2000，你就还剩2000多。你要上班，你妈妈就得请护工照顾，现在最便宜的一个护工一天240，你2000多还不够付护工的费用，你还得从你的吃住里省下来，你自己的生活都成问题，你要拿什么来还我呢？白茵感觉自己被扒光了，现实拍在她的脸上，让她清醒过来，也让她明白她以后要过的日子。白茵更害怕了，她不愿意过那样的日子。于是白茵拉着萧思辰，思辰，你帮我吧，求求你了，我真的不能过这样的日子，求求你了，思辰，我不想过那样的生活。萧思辰甩开白茵的手，冷漠地开口，有什么样的实力就过什么样的生活，这不是很正常的吗？没事，你现在不习惯，以后就习惯了。我劝你早点将你妈妈转到普通的医院吧。说完，萧思辰就转身走了出去。白茵回到医院，正好遇到沈倩的哥哥沈玉。白茵眼睛里瞬间充满眼泪。沈医生。沈玉点了点头，刚想关心几句，就想到妹妹和妈妈的叮嘱。沈倩，你要是敢把白茵那个女人带回来当嫂子，我就离家出走，再也不要你这个哥哥了。刘素琴，同情，你知道多少感情是从同情开始的？你现在同情可怜她，以后你就会不自觉地为她做事。你好好收收你泛滥的爱心，要是一直这样，以后哪个小姑娘愿意嫁给你？沈倩，就是。哥哥，你要是当中央空调，以后都找不到嫂子，
到时候就是老光棍一条。于是沈玉只是点了点头，不等白茵茵再哭诉，就直接离开了。走到大厅，沈玉回头看了一眼白茵茵的背影，其实她也不是一个爱心泛滥的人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每次看到白茵茵流泪的时候，她都忍不住上前询问，然后尽力帮她解决。如今想来，的确有些奇怪了，看来以后要尽量不见面才行，不然说不定会引起不少人的误会。白茵茵愣在原地，没有想到沈玉竟然会这么冷漠，白茵茵这下是真的想哭了。等接到医院的缴费单时，白茵茵终于还是决定去找韩泽。沈家和韩家渐渐疏远了，哪怕韩母是沈老爷子的亲女儿，但是为了自己的儿子，韩母还是狠心不去见自己的父亲，不知道是在生谁的气，可惜也没有人来哄他。沈老爷子忙着催我们生孩子，韩泽忙着公司的事情，根本没有人注意到韩母的情况。于是韩母又生病了。沈玉叹了口气，姑妈，我给韩泽打个电话吧。你这么拖着也不是个办法。韩母摇了摇头，满脸的失望。算了，他只会在别人那里尽孝，顾不上我的。沈玉抿唇，还是劝了几句。姑妈，白茵茵已经转院了，韩泽也没有给他钱了，应该是断干净了。姑妈还是和韩泽好好聊聊，母子没有隔夜仇。还有爷爷那边，爷爷的身体状况不是很好，你有空还是去看看他吧。韩母别过脸，眼眶渐渐湿润了。沈玉叹了口气，出了病房之后打了个电话给韩泽。韩泽接到沈玉的电话时微微皱眉，想让秘书替自己去看看，又想起之前韩母说的话，怕自己再伤家人的心，韩泽还是作罢，决定自己去一趟医院。刚安排好事情，走到地下车库，就看到蹲在他车旁边的白茵茵。韩泽拧眉，白茵茵察觉到有人靠近，连忙抬头看了过来，然后立马站起来。韩泽。韩泽拧眉，身后的秘书连忙上前，白小姐，你这样我们可以告你骚扰的，想必你应该不想进警察局吧？白茵茵咬唇，委委屈屈地看着韩泽。韩泽，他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直接去公司，前台不让他进去，他只能守在韩泽的车旁边等着他。韩泽抬手打断他的话，白茵茵，我说过不要来找我，不然我会控告你，你难道是失忆了？还是说你打算赔我5000万？白茵茵脸色更白了，她颤抖着肩膀，你能不能帮我？我妈妈。韩泽气愤的一脚踢在自己的车轮上，又是你妈妈，白茵茵，你妈妈知道你拿她博同情，咒她死的事情吗？白茵茵被吓得脖子一缩，不敢说话了。韩泽冷眼看着她，白茵茵，我不关心你妈妈怎么样，也不关心你怎么样，现在我妈妈在医院里，我没有空去关心其他人，我也求求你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，不然我真的会告你的。白茵茵低着头咬唇，最后慢慢的开口，那你能不能送我去医院啊？韩泽侧头看她，最后捂了捂眼睛，最后一次。白茵茵坐在副驾驶，一句话不敢说，只敢小声的抽泣着。秘书一边开车一边看后视镜，见老板闭目养神，便将车开得快了一些。刚到医院门口，韩泽打开车门，从车里下来，白茵茵见此也连忙下来。韩泽拧眉，还来不及说什么，就对上了韩母的视线。韩母拿着药，刚从医院走出来，就看到自家儿子的车停在自己面前，他心里微微有些喜色，就看到了从车上下来的女人，顿时韩母心都凉了。韩母忍不住想，这样的儿子真的会对他尽孝吗？以后会养他吗？韩母忽然想起了自己，又想起了沈玉说的话，他爸年纪大了，他竟然还因为不孝的儿子和爸爸闹别扭。韩母心里很累，他错开眼前的儿子，自己走到路边，打了个车，直接去沈家别墅。韩泽看着韩母，刚准备开口解释，就见韩母别过脸，走到路边打了车离开了。秘书看到这一幕也有些懵，谁知道会这要巧？韩总，这……韩泽揉了揉眉心，回到了车上，跟着他。今天之后把这辆车处理了，把人也处理了，我不要再看见他。是。站在车门口的白茵茵听到了这些话，整个人颤抖的不行，她蹲在地上抱住自己，不明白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韩泽跟着韩母，见韩母是去了沈家别墅，便不再跟着了，让秘书送她回公司。谁来了？沈老爷子听到动静，连忙问了一声。我这几日空都带着沈一舟来陪沈老爷子，沈一舟在陪沈老爷子下棋，而我正在庭院里画画，侧头一眼就能够看到坐在里面下棋的父子俩。听到问话，大家都侧头看向门口。保姆擦了擦手，笑着走了进来，是小姐回来了，先生。沈老爷子一顿，笑容收了起来。韩母进来，看到头发花白的父亲，立马哽咽出声：“爸！”沈老爷子眉头一皱，连忙站了起来：“怎么了？韩森那个臭小子欺负你了？哭什么哭？你就这个本事？”韩母被骂了，但心却活了过来。他一把年纪了，这才明白，其实父亲一直都是爱他的，是他的错，都是他的错。韩母蹲在地上，捂着脸哭，没一会儿就哭出声来。沈老爷子立马杵着拐杖走了过来，沈一舟也连忙走过来。我放下画笔，回到客厅。这是怎么了？沈老爷子用拐杖捶地，你光哭有什么用？你倒是说啊，到底怎么了？见韩母一直哭，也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沈老爷子急了，你去给韩森那小子打电话，把人给老子叫过来，让他立马滚过来。沈一舟闻言，立马拿起手机。韩母这时才抬起头，摇了摇头，不是他。我上前将韩母扶了起来。好了好了，李婶，你给姐姐熬点汤喝喝。爸，你们先坐，我和姐姐去房间收拾一下。韩母被我扶到房间里坐下，我洗了毛巾，给韩母擦了擦脸。韩母冷静下来，看着我，有些别扭。我却淡淡的开口，是因为韩泽吧？韩母没有说话，沉默着。我叹了口气，姐姐，其实这句话我想说很久了。韩泽已经长大了，以后也要自己成家，您现在又不缺钱，又不缺时间的，有那个精力在他的事情上伤神，不如自己出去转转，去玩一玩，多陪陪爸爸，不是更好吗？韩母侧头看着我，你就不怨我吗？我笑了，也谈不上怨不怨的，我现在很好，所以也就不计较了。更何况让我难看的是韩泽，又不是你。韩母抿唇，可我觉得很别扭。我点头，我能理解，
毕竟儿媳妇变成弟媳妇也不是一般人短时间内可以接受的。韩母安静了一会儿，才把自己今天看到的事情说了出来。我觉得你说的很对，他会在别人的床头尽孝，可能不会在我的床头尽孝。我没想到自己当初故意说来刺激韩母的话，竟成了真。我有些不知道怎么安慰，看着韩母的眼神里带着几分抱歉。韩母却像是想通了一样。沈玉说：“我爸身体不好了，我觉得我也不是孩子了，的确不该在这些事情上纠缠，我应该多花点时间陪陪我爸，过一下自己的生活才对。”我见韩母自己想通了，连忙点了点头。对啊，总不能一生都围在孩子身上才对。我没有想到，韩母虽然宽心了，却没有放过我。晚上吃饭的时候，便开始催我和沈一周生孩子。你们现在生孩子，我还能给你们带一带，再过几年，我一把老骨头也带不了什么孩子了。沈老爷子哼了哼，老子还在这呢，你说什么一把老骨头？韩母别过脸，我都快60岁了，怎么不是一把老骨头？这边和和气气的，韩家却不愿意。韩泽回来，看到餐桌上只有韩父，拧了拧眉，妈还没有回来。韩父拧眉，他去你外公家了，说在那边住几天。韩泽以为韩母是生自己的气，微微拧眉，还没有开口，韩父又说了一句：“明天我也去你外公家住几天，陪陪你妈。你妈这几天身体不舒服，需要人照顾，你回不回来吃饭，记得和张婶说。”韩泽点头，好。等第二天家里真的只剩下自己的时候，韩泽才感觉到了孤寂。赵欢组了个局，想要让自己2个兄弟和好。哎，我说我就不在几天，你们2个怎么搞得跟有仇一样？一个闹着要辞职，一个不理不会的，你们到底怎么了？萧思辰低头喝酒，没有回话。韩泽更是冷着脸不开口。赵欢见此更加着急了，哎呦，我的2个好哥哥，你们到底怎么了？我们这一群人怎么说也算是一起奋斗过了，从大学一直到现在，不至于就这么散了吧？韩泽冷哼，可不是兄弟，兄弟可不会背后插刀。萧思辰沉默不语。赵欢愣了一下，什么背后插刀？你们怎么了？我不在这几天，你们发生了什么？韩泽哼了一下，他可不只是背后插刀，他还惦记兄弟的女人，他这算是哪门子的兄弟？赵欢瞪大眼睛，侧头和萧思辰对视，随后转头看向韩泽，你知道他喜欢周雨冉的事了？韩泽拧眉，侧头看他，你也知道？